最近中央网信办开展了清朗行动，旨在打击极端对立问题，其中包括极端女权等行为。我想以一位普通女性的身份来聊一聊这件事情。柏拉图曾经说过，如果尖锐的批评完全消失，温和的批评将会变得刺耳；如果温和的批评也不被允许，沉默将被认为是居心叵测；如果沉默也不再被允许，赞扬的不够卖力也是一种罪行。如果只允许一个声音存在，唯一存在的那个声音就是谎言。现在很多温和派知识科普向的女性博主就正在面临这样的困境。他们并没有宣传极端思想，只是在分享女性成长知识科普类的内容，以理性温和的态度为女性发声，引导女性提升自我，争取平等。然而在现在打击极端女权的浪潮下，这类温和的声音都会被误判。圈有光、等花明、火辣大母猴子、阿慧慧这些博主的账号被封禁，视频也被下架。极端女权的确应该被批判和抵制，但不能因此让温和的声音也失去了表达空间。我们需要的是精准打击，而非一概而论的一刀切。而且我们也应该弄明白，究竟什么才算是极端女权。我认为每一种合理的声音都有它存在的价值，尤其是那些致力于推动性别平等、传播正能量的女性博主。希望在官方在整治的过程中能够更加合理严谨的甄别，给这些温和的声音留下可以自由表达的空间，让真正的性别平等理念得以传播，而不是让沉默和误解成为主流。毕竟多元且包容的声音才是共同进步的基石。